诶，你有没有曾经感觉到生活好像需要来点不一样的改变？今天我们要来分享的就是一个这样的故事，它来自一系列非常个人的日记，记录了一群人哦，他们真的放下都市生活，走进森林，亲手打造自己家园的真实旅程。而这一切都是从一个很深刻的叩问开始的。这是巧合吗？还是冥冥之中命运的安排呢？这是作者在日记一开头就问自己的话。诶，这个问题是不是也曾经在你的脑海里响起过？他为整个故事定下了一个探索的基调。好，现在就让我们跟着他的脚步，回到一切的起点吧。故事的起点是在2022年10月的苗栗山区。当时作者受邀去参加一场聚会，但他很快就发现，这不是一次普通的周末出游，空气中好像有种特别的能量，感觉更像是一场来自森林深处的召唤。他们第一次见面就充满了仪式感。你想想看，大家围坐在一起，念诵心经、喝茶，甚至还把鞋子脱掉，赤脚去感受土地的温度。哇，光是这样就马上创造出一种截然不同的氛围，一种让你抽离城市喧嚣，回归根本的深刻连结。接着，真正的挑战才开始。这可不是什么悠闲的森林散步哦，而是真的拿起开山刀、链锯这些工具，亲手去开辟道路。这个行动可以说就奠定了他们整个社群的核心精神，就是要亲力亲为，用汗水跟土地建立最直接的连结。路是人走出来的，这句话听起来很简单，但意义很深。它不仅仅是字面上的意思，他们挥的每一刀，踏出的每一步，不只是为了开出一条通往老屋的路，更是在为自己的人生开创一条从来没有走过的心灵路径。他们的核心理念，其实在第一天就由他们的领导人王大哥讲得很清楚了。这不是一次性的体验活动，而是一个我为人人，人人为我的长期承诺。他说，前期我们帮你盖，后期换你帮别人盖。他们的目标就是大家一起在山林里创造一个属于自己的现代伊甸园。第一次的相遇之后很快就演变成一种固定的节奏。这群人开始每个月都会聚集一次，把劳动跟社群生活整个融合在一起，而且就这样持续了一整年。你看这条时间线，就记录了他们一年的成长。从10月最初的开路，到11月开始清理老屋，准备建材，再到隔年4月，大家已经可以在山上一起做竹筒饭了。每一个时间点都标记着他们是怎么用自己的双手和心，一步一步的把这片荒芜的地方灌溉成一个真正的家。我们来看看他们用的工具，这里面其实藏着他们社群的秘密哦。你看左边是开山刀、链锯，这些代表着汗水和劳动，但右边呢是吉他、茶壶，还有煮东西用的大锅，这些就象征着分享和连结。这就完美的揭示了他们的核心精神，就是说艰苦的劳动跟深刻的情感交流，这两样东西是缺一不可的。所以他们到底是怎么把一群原本不认识的陌生人转变成一个像家人一样亲密的另类家庭呢？答案就在他们那些很独特的连结仪式里面。他们的周末聚会有一套自己独特的节奏，先是在基地营，从音乐和茶商开始，然后大家在一起上山去流汗工作，最后呢，就在温暖的萤火旁边分享彼此的故事。你看，劳动跟休息，个人跟社群，在这里就这样无缝的交织在一起，变成一种很疗愈的生活仪式。那家的定义到底是什么？作者在日记里给了一个很简单却又很深刻的答案。他说，家庭就是一起围着吃饭。这句话我觉得重新定义了家的意义。它跟血缘没有关系，而是在于那种共享食物、共享时间的温暖连接。
你看看他们分享的这些食物，哇，每一道菜都是大家用心准备的耶。从罗勒牛奶火锅到手工汤圆，还有用柴火慢慢煮出来的竹筒饭，这真的不只是为了填饱肚子而已，更是他们创造连结、分享爱与关怀的一种具体表现。随着时间过去，他们创造出来的这些空间，就不再只是物理上的一个住的地方，更成为了每个成员心灵上的家园。他们其实有2个家，而且扮演着不同的角色。大窝小朵呢，是他们社交的中心，总是充满了欢笑声跟人间烟火味；而半云则是他们劳动的圣殿，是一个可以让你静下心来，跟大自然深刻对话的精神庇护所。有一次，作者独自一人在半云过夜，在深夜的寂静跟黑暗中，他写下了这段很深刻的感受。这段话完美地传达了这个地方所提供的那种深层的安全感。那座曾经废弃的老屋，在他们共同的努力之下，真的成了一个温暖又让人安心的怀抱。好，经过了整整1年的旅程，故事来到了一个核心的哲学体悟，这也可以说是整个经验带给作者最大的礼物。到了最后，他们才意识到，这趟旅程最大的收获，其实并不是一栋修好的房子，或是一条开通的道路，而是一种非常深刻的内在转变。这个最核心的体悟，其实就是我们常常听到的那3个字：活在当下。在森林里面透过最单纯的劳动，还有最真诚的互动，他们才慢慢学会怎么关掉脑袋里的噪音，摆脱掉对过去的悔恨对未来的焦虑就全然地专注在此时此刻。作者用自己的话总结了这趟旅程带给他的转变。他说，他从一个总是想要规划、想要预测未来的人，变成了一个能够全然体验当下的人。而这份勇气，正是这片森林和这群伙伴一起给予他的。所以这个故事到最后，其实留下了一个问题给我们每一个人。在这个永不停歇、不断要求我们去计划的世界里，我们要怎么找到属于自己的那个半云呢？也就是那个能让我们获得平静、找到活在当下勇气的地方呢？这个问题真的值得我们每个人好好的想一想。